别生气了，马虎跟柯林两个人，那两个会，两会是，听说过吗？中国有一句话，小两口吵架生气啊哈哈，如果一天你不吵架说不定你们真会分手。我看你跟柯林两个人挺好的，也不怎么吵架。实际上。柯林跟天明差不多，柯林忘个忘那，也会忘了我的生日，也会忘找到钥匙。也会有时候我，something wrong， 两个人着急。是吗？原来柯林也有马虎的时候。对了，你叫男朋友的事儿。家里知道吗？这个呢，我还没把跟柯林，告诉我的家里。